如果你也喜欢钓鱼，这个野外打窝器一定适合你。如果上次上鱼是运气，那我们今天再次共同见证一下。做梦都不敢想，我在这个山洞钓鱼生活已经2个多月。为了出到百寒江的鲶鳙，居然现在还研究出了这个懒人打窝器，关键还真就发窝了，而且还把鱼钓上来了。之前也抽过几天，从早上抽到晚上，一口都没有，手都抽起老茧了。于是我灵机一动，利用我仅有的材料研究出了这个鲶鳙打窝器。今天我们一起再次实地验证一下，看看到底能不能再次上鱼。兄弟们，一大早我就迫不及待的来到这个钓位，然后我今天想再次验证一下这个打窝器到底好不好用。再一个呢，有一些细节还需要再次升级一下。初步的鲶鳙打窝器制作，在上个视频里面已经讲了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。昨天晚上下了一夜的雨，这个阀门你看就变成这样子的，要关要么关不紧，要么就是塞住了。所以今天想办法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。你看，我就用这个盆子来代替这个洗手桶，然后呢，把它装了个水龙头，我这样就可以精准控制。哎，水一开，是吧？下来了。这样，然后让它小一点，是不是啊？然后鱼来了，然后我就把它关掉，是不是很有道理？我们每次洗完手，你倒这个洗手桶的时候，这个下面是不是也有很多那个鲶鳙沉淀？这个就不浪费。你看，把它套上个管，这样一开。你看这边就出水了，把这个管塞到这个管里面，在窝子前面就会流下来。现在鱼还没来之前，我就可以躺在那个吊床上睡个安稳觉了。你看，把水开小一点点，鱼来了，然后直接把它关掉就可以了。趁这个打窝器还在自动诱鱼的时候，我们还是先开个饵，做个准备工作。还是用这个自强鲶鳙2代，直接开个半包，开软黏一点就好了，别浪费。加点水。太稀了，刚好收一点水。刚开始这样感觉有点稀的状态就好。我们还是像上次一样做个底窝。有很多人问为什么钓鲶鳙还要做底窝？我个人觉得就是水深超过10米，你可以选择不做；水深没有超过10米，我觉得还是有必要做。然后水深如果是没有超过5米的情况下，我觉得必须，因为这个发酵玉米它还是起到一个留鱼诱鱼的作用。万一没钓到鲶鳙，还可以钓几层鱼，是不是？今天和上次一样，还是用这个老坛蜂蜜玉米啊，打一包进去，高里头直接打，高里头。杆仔先准备好，还是用这根7米2的中魁小时达极轻大物杆。今天限制5+4，微头身的柔韧有余。因为我很有信心，肯定会发窝。准备工作就做好了，因为好久没洗澡了，身上都一股味道。然后现在去换个衣服，洗个澡，然后等一下出太阳了再来钓。这个太阳慢慢要出来了，看着。这两边菜都整得很好，这个中间的只发这么一点点芽。150.2，兄弟们，我是不是完成这个15斤减肥目标了？我这毛巾最起码有2两嘛，兄弟们，现在只差这个15种鱼了。先睡个午觉，等一下下午太阳出来了再去钓。发窝了，发窝了，兄弟们！好多鱼啊，兄弟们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赶快下杆啦！真空，真空，真空！
哦，先闻一下，闻一下。这不会均匀吧？啊，大头大头！哇，这要10来斤了，兄弟们！哇，别喷了，兄弟！你呛口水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哇！哎，舒服！下步！哇！哎呀，我可以放你，但是你们不能自己跑啊！还差点把我渔夫搞走了。这个乌云又来了。哇！终于逮到了吧，兄弟呀！门口不慌，看到吧？我这个窝子在这里吧？他是不是说我是个老六？这个不慌，辛苦了，完全不慌。啊！哎，别跑！看我那边有线，我看到线里面去了。辛苦你不慌。哇，下雨了！下大雨了，收干鱼啊！我就做个鱼，怎么了嘛？下这么大的雨，兄弟！哇，还冲啊！别冲了，下雨了！哇！我就中个鱼，就下暴雨了！哎，哦！这是什么天都叫鸡吗？抄鱼！哎呀！我就刚又上一条鱼，这个下大雨了，前面那条鱼跑了就跑了，这条鱼刚好吃。最近这个天气，你看比我家那个脸还变得快，瞬间天黑。好，一下子雨好大。刚刚下面扛了一桶喝的水上来，摔辣椒，这个桶都摔漏了。今天饭都不想做了，直接喝个茶饭了。经过2天的实践啊，我觉得这个联阳打捞器还是有效果的。我准备明天再升级一下，尽量放那个沉水签不要下水，然后一收浪。最后我问一下你们，这个白鲢和花鲢到底算不算2种鱼呢？如果算的话，我真的成功了哦！我等你们的消息啊。